来杰米车库，今天终于等到了我们这个一控最新的四驱沙漠越野车TB74073这个 Trailbreaker， 它这个意思就是开路先锋的意思啊。这个车这个外观是完美复刻了这个就著名的福特Bronco 的Ultra 4，是属于一个沙漠这个短卡和这个攀爬。极限攀爬这种极限车型的一个原型车啊，这个所有的这些细节刻画的是可以说是相当到位啊。我们这个既然是开箱视频，我们就看一下这个箱子里有什么。除了这个车的本体呢，我们还有一个说明书，里面有它的一些注意事项，还有它的报价图。我们建议是大家都要读一下。一个这个贴纸的说明书就是告诉你什么东西贴什么地方，大概这个样子。这个贴纸我已经贴完了。基本都贴光了，这个还是不错的来的时候没有全贴好，这样的话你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去贴这个贴纸。有人可能不太喜欢太多贴纸，这样你可以选择不贴。然后呢，就是带了一些小配件就是一些扳手还有这些内六角之类的。然后还有一套就是应该是改舵机的一个套件，因为它带的是1:5的那种超大舵机，不是我们那个普通实车舵机啊。然后再就是这个小飞象的一个5通的控，它是带这个陀螺仪的。OK， 这就没什么好说的了。OK， 我们再仔细看一下它的外观从前面看，前面是有一个防震的防撞，一排射灯，一个 Bronco 的一个标自己贴的可以。然后上面是2个阿扣起到固定作用，然后上面是一个射灯，这个都是用开关可以控制的。然后里面还有这个驾驶员和导航导航员都在这儿然后整个车壳看上去非常的漆面非常的好然后我们再看这个后面，我们看见后面是有一个备胎在这里，是可以拿下来用的这种然后这个外观就没什么好说的了这种前独立悬挂后直桥的这种这个减震阻尼非常好我们打开看一下里面。我们首先要打开前面的阿扣。然后这个后面里面还有2个阿扣是在这个地方，可以给它拔出来，都是带这种胶皮连接的，这样你不会丢，这个设计还是很好的。然后就可以把车壳拿下来了。注意这里面还有一个灯的连线，我们需要给它拔开。然后后面它这个限位器还是连着的，还有这个防倾杆还是连着的这我就不管了，我们先放在这里。其实你是可以给它拆下来的，但是我觉得没什么必要好，我们就看一下这个车的内部结构是一套无刷的系统带的是 Max 8的150安的电条，配的是一个4274的1600 kV 的一个电机无刷电机，无感无刷。然后它带的是EC5的接头，大家可能自己要么准备一个转接头，或者是你的电池跟这个匹配也行。应该商家会送你2个头，所以说你买的时候你问一下商家，也许会给你提供这个东西然后电池仓就在这边的地方，用扎带扎好的。我是放了2个3S 的电池，你也可以放2个2S 的，就变成4S、6S 都可以用用到是3毫米厚的合金2楼板和底板非常的结实。然后这个有4根很粗壮的减震器带的这种，看这个样子是那种不是那种普通的弹簧，是那种可渐变的那种弹簧。然后配了4个阻尼筒在这边。像这个比例大小的车，这个动力配备的就都是比较结实的传动系统了，都是金属的。然后所有的拉杆这里都是转向拉杆，是可以调节的，可以自由调节它的 toe in toe out。前部这里呢也有一个防倾杆的设计它这个接收机就是在这个盒子里面装着的，是有一个防水外壳，还挺不错的那个自己想升级更换也是比较的方便这个位置。然后它这个舵机就是在这个电条的下方现在我们是看不到的非常超大的一个30公斤的一个金属舵机大家可以仔细看一下，它这个后传动这个地方还有这个防尘罩在上面，这样还是比较好的一个设计因为这种沙漠卡车经常会在有泥沙水的地方跑，这个地方如果有保护的话，其实是比较好的。这个轮胎的这个 size 还是蛮大的是146×56毫米的一个橡胶胎
手感是比较硬的那种，比较抗磨的那种。大小的话，其实真的是算是蛮大的，比那个莫哈维的大出不少啊。然后它那个电条的开关是放在这个后面的位置，就是扣上车壳的时候也是可以用手伸进来去按它这个电条开关的。总体来讲，我对这个车的做工还是非常满意的。这个逸控的车是做的越来越好啊。这个我也算是一个逸控攀爬车的老玩家，这个它这个越野车我还是第一次啊，但是总体感觉是非常不错的。好，我们就把壳扣上，然后我们通上电，看看这个灯的效果，还有这个转起来的感觉啊。OK， 我们现在是装上了4节5号电池啊，然后你可以用这种2S 的小锂电去带动这个遥控器。然后首先我们开机，这个车灯是用4通道来控制，我们来看一下。我们把这个记得把遥控器打开之后，我们就通电电条在后面。OK， 有了啊。我们先看一下这个车转起来怎么样啊？OK， 然后这个车灯是 CH4，按一下开，还是挺亮的啊。再一下是关，然后就转向，还算是作为 RT2 来讲，还算是比较灵敏的。我注意它这个里面这个是有一个调节，在这个后面大家可能现在看不到啊，它这个转向这地方是可以进行一个调节的，就是它那个舵保的这个力度啊，可以在这里进行调节。我觉得可以适当的把这个舵保紧一点，这样的话它转起来更灵敏一些啊。然后就是它这个平衡这个陀螺仪啊，它是有陀螺仪这个动作在里面的。我们可以通过这个旋钮去调的大小，我们想多一点就看得明显一点啊。但是平常的话，我们大概放到20%到30%就可以了，就应该是足够用的状态，不用太多。太多的话，车容易失控啊，也是。OK， 然后还有一点就是它前叉后叉都是有的，它中叉也是有的啊，它是三个叉速。然后有人说这个车的这个后面太翘了，有的很多人说放在地上的时候，它的尾巴翘得很厉害。其实这个可以通过这个脚牙避震去进行调节的。你把前面调的紧一点，对吧？让前面高一点，或者是把后面调的松一点，让它后面更炫艳气一点，那的话车就不会翘屁股了这是这点看整个这车还是很猛的。然后刹车力度什么也是可以通过电条去调节它的刹车力度这些东西它这个车出厂的时候刹车力度是在50%，我们要给它增加到87.5%，这是一个比较理想的状态，也是那个回旋模型那个李哥他建议的一个这个刹车力度啊。那我们现在就进行一个实操。OK， 我按住这个赛键，然后按开关，上电自检，完成之后我们要等，一直按住赛键。OK， 然后再等。现在3下的时候松开，然后它会响4下。现在就是刹车力度设在选项4 50%的刹车力度，我们按一下赛键，变成62.5%，然后我们再按2次，现在是设在了87.5%。那这样的话我们就设定完毕了，然后我们关机，再重新开机的时候，它就完成这个设定了。那好了，这个开箱视频到这里就差不多了。那个大家有什么想问的、想知道的，欢迎踊跃留言啊。那个我会近期尽快安排一期下地的视频，包括一些测速视频呢，可能都会后期跟上啊。那个有兴趣的小伙伴请持续关注啊。好了，那今天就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拜拜。